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T 先生的菜地和蘑菇坊。我相信这个蘑菇可能很多人都不知道，甚至没见过。这就是茶树菇，是我种在这个桶子里面的。皮有拼了，10月15号种的，是稻草加上咖啡渣，里面还加了一点石灰。种了这个桶子1个多月也没发现有什么动静，所以就没有理它了。直到有一天，我突然发现这2个孔长出了这么2个蘑菇，然后呢，今天我发现这个其中有一个蘑菇就掉下来了，就这个，因着这个蘑菇太重，它是从这个孔里长的，在这个孔里长的，可能这个小小的菌柄，这个孔隙里这么一点菌丝啊，连接已经受不了它的重量了，所以它掉下来了。那我们现在来称一下它有多重吧，143克，相当于0.3磅。我本来还想让它再长一长的，因为它这反面还没有开始出现产孢的那种菌褶，所以还没有老。但是它自己掉下来了。茶树菇，你看这个颜色很像茶叶的颜色哈，它是长在茶树旁边的。为什么叫茶树菇呢 ？Tea tree mushroom。这上面还有一个，比我现在手里这个要稍微小一点，不管是菌盖还是 overall 的 size 都小一点。我也是想让它再长，还长2天，而且这里面也还没有开始产孢。为什么就只产了这么2个呢？我们现在来把桶子盖子打开，大家看看，这里面有无数的茶树菇，可惜了，因为我刚才说我一直没有理它，也没有来看它，所以它其实在桶盖里面已经在长。可见这个东西它喜欢从桶子表面长，不太喜欢从这个桶装蘑菇的孔眼里面长出来。这些蘑菇已没有用老啃，这我们还看到小小的这个菌盖，这一点点，但这个应该是不能使用了，因为它已经开始老化，开始死掉了。所以这个桶装蘑菇用稻草来种茶树菇也是成功的，就是凭这2个蘑菇。那一会我们把它做了吃一下，然后看看它的口感有什么特别。就这个形态来看，它有点像杏鲍菇，这个菌柄特别粗壮，不知道它菌柄的这个口感怎么样，肉质口感怎么样，所以我们一会来尝一尝，做一道菜来试试看，来给大家汇报一下。
这个蘑菇后期的生长速度很快，这1天以后，这个小的已经长得跟昨天采的那个还更大。我为了防止它掉下来，我在下面垫了个东西，防止它过重，跟昨天一样又掉下来。而且我在这放了一张纸，专门来看它有没有产孢的情况，产生孢子的。我倒是没有明显感觉到有孢子，看到有孢子的现象，可见这个蘑菇还是比较嫩，还没有开始产孢。但是我也打算把它采了算了。这个 tape 还在上面。这个果然比第一个大，第一个是0.31磅，这个是0.53、0.54磅，我是升了一个1.5倍以上了。特别的感受一下这个蘑菇有多大啊！你看这个菌盖，我一个手掌满满的，我一个手掌那么大，比我的手掌还宽了，但是有我手掌这么长。然后这个菌柄呢，我一个虎口还差一点捏不下，一个虎口也捏不下，所以确实是一个很大型的、跟硕大的这么一个蘑菇。经过这个实验，我下面就打算正式来种它了，可能还是会用桶装蘑菇，用稻草来种。这个很特别，很漂亮，而且我觉得比其他的蘑菇还更好种。因为它放在这里，我都没有给它配水，可见它对湿度的要求没有那么大，这是第一个好种的。那第二呢，就是光线也没有特别管它。第三呢，它温度像我现在就是到冬天我们这边室内开着空调嘛，所以就是室内的温度大概是20、22摄氏度这样子的。所以温度它也没有特别的要求，不像杏鲍菇要求那么低。所以下面我会大量种植。来认识一下茶丝菇的这个菌盖的特点。在网上你搜寻的话，我想搜寻它菌盖的形态特点，有很多文字的描述，却没有图片。我特别想知道这个茶丝菇它的菌盖的形态特征是不是有典型的菌褶，产生孢子的那种菌褶？网上是有文字描述说它有很致密的菌褶，但是却没有看到图片。在决定一个蘑菇是不是可以食用的时候，特别是这种茶丝菇，它本来也是野生的，是不是可以食用？一个很重要的判断标准就是看它是不是有菌褶。但对于很多没有菌褶的蘑菇，其实是很有毒的。所以昨天我在采用它来食用的时候，里面还是有点怀疑的态度的。那按照网上说它是有菌褶，而且我这个茶丝菇的颜色也还是蛮像典型的茶丝菇的，所以昨天也就食用了。那今天呢，一个偶然的机会，终于发现了它这隐藏的菌褶，大家看见没有？所以它这个菌褶是隐藏在这有一层膜。这个菌盖菌盖的表面有一层膜，这层膜下面有很致密的这种菌褶。看，这个菌褶就是蘑菇它产生孢子的，它的孢子叫氮孢子了，它是氮质菌纲的。所以现在我们来看它这个菌盖的横切面的解剖结构，就看得很清楚。这个是菌盖可以说是它子实体的基础部分。然后呢，这个是产子实体的，也就是菌褶的部分。菌褶的部分是产生孢子的。然后在这个菌褶之上又还有一层覆盖物，所以这层覆盖物可能是对它本身是一个保护。但另外对我们室内种植来说是一个好处，就是它的孢子不太会轻易的散发到室内，可能是当它充分的老化了之后，这个孢子才会散发到室内。那像在这种情况下，这一层膜还在的时候，它是不太有孢子散发到室内的。所以这个在室内种植，
也是一个比较清洁的这么一个品种，不至于污染你的这个家居的这些环境。